冈崎圭佑。不，我好像应该叫你的中国名字吧？都别动！梅景，打死他！借你。原来你是中国人。天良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曾平直接找到了金井武夫，并且说出了书店的准确位置。如果这中间出了什么问题，一定是你泄露的。你跟我们合作，为的就是这个吗？没错，是我把你们的情况告诉给了重庆。我原以为联络的是重庆方面的主战派，我不想让你们掌握有关和谈的证据，而且重庆方面也只是让我销毁有关的证据，我并没有想到会是这个样子。你害死了金岩，害死了老童，老王因为你生死不明，你这跟汉奸有什么区别？开枪吧！天良，你把他交给我，我来处置他。如果让藤原忠司看到我们，一切就结束了。走。
刚才田亮说的都是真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组织一向小心谨慎，不可能被日本人找上门来。是你出卖了我们。刚才侯天亮用枪指着我的时候，你为什么要阻止他杀我？我想听你亲口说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利用沈耀庭拿回来用来跟重庆方面联系的电台密码。我原本以为我找到了真正的抗战派，但是没有想到我被他们利用了，是我害了大家，对不起。安娜，这个地方不安全，跟我走。我今天来这儿，就是想和他们说说话。本想以死谢罪，只是现在国家危亡，我的这副身躯只能战死疆场，才能对得起几位。虽然跟你们接触的时间不长，但是你们的优秀品质和牺牲精神，时刻都在感染着我。几位，
下面，安安静静的等着吧。我很快就下来陪你们。你要去干什么？日本人正张着大网等着你，你去了就是白白送命。即便就是拼个鱼死网破，我也必须要去。这个日记本记载着我潜伏在日军以来搜集的所有情报，我现在就把它亲手交给你，希望你们能好好利用它。嘉荣，不要做无谓的牺牲，国家需要你这样的人才。这次能见到真正重庆方面的代表，识破中共的阴谋，全仰仗穆主任的功劳啊！岂敢岂敢，这是卑职分内之事，卑职岂敢贪功。不过你们中国人有句俗话，叫做明人不说暗话。有几个疑点，我想请穆主任能如实的告诉我。大佐是想说，当初在渔船上，我就已经认出了是贾增平，为什么要故意欺瞒大佐是吗？是的。大佐的和谈，在最初对南京政府是保密的。我想这其中的缘由，除了怕和谈计划泄密，另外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，一旦和谈开启，如果重庆政府不愿意南京政府和流共存，那么日本方面一定会舍弃南京政府。如果是这样，卑职将何去何从？南京政府又将何去何从？穆主任在私下的调查中发现我有放弃南京政府的行为吗？在下多虑了，大佐并没有这方面的意图。感谢穆主任的如实相告。只是你们如此不信任我们日本帝国，甚至利用我对你们的信任，隐瞒真相，胡作非为。难道这是你们南京政府该有的态度吗？卑职知罪，请大佐责罚。希望穆主任能引以为戒，不要在暗中搞什么小动作。请大佐放心，卑职全力以赴，协助大佐完成和谈。
曾平兄，请。请。金井先生，曾先生，别来无恙啊！托福，托福。请，请。请。徐小姐，这边请。好。请。请，请。真是造化弄人。想不到兜了这么一大圈，我才能见到真正的曾平。金井先生，中国人有句古话叫“好事多磨”，你我在佛前偶遇，就注定有一场未了的缘分。曾先生这番谈吐与气质，那才是我心目中想象的曾平啊！惭愧惭愧啊！金井先生威名远播四海，曾某愚钝，被几个赤匪所蒙蔽，险些酿成大错呀！你我也不必再自责，如今已经水落石出，我们之间的障碍已经清除。金井先生，据我所知，那个包家荣和吴安娜他们还活着。这两个姑子，先不起风了。他们虽不能再像从前那样直接干预破坏和谈，但他们却能将你我和谈之事公布于众，也通过共军向重庆施压，这样对我们的和谈将造成不利的影响。那以曾先生之见呢？加快和谈步伐，免得夜长梦多。我与曾先生的想法真是不谋而合呀！金井先生，和谈之事关乎两国命运，不可儿戏。我建议，你我双方再定日期，选一处合适场点进行和谈。届时，我会带上我的人，以便随时得到重庆方面的指示。希望金井先生也能如此。曾先生果然是魄力非凡呐！哎呀，自民国26年中日战事爆发至今，两国都付出了沉重代价。长此僵持下去，势必会玉石俱焚。届时若有宵小趁我疲惫之际趁火打劫，恐怕中华民族与大和民族将不复存在。这番高论，应该让帝国军部那些战争狂热分子好好听一听。在下一直为和谈在帝国高层奔走，遭受最多的不是冷嘲热讽，就是破口大骂。我在帝国内部找不到志同道合的人，没想到在这儿遇到了知己。金井先生，在下也是与金井先生相见恨晚呐。不管时局发生如何变化，
曾先生这个朋友，我是交定了。如果和谈成功，我愿意与先生焚香祭酒，结为异姓兄弟。一定。不过，和谈桌有和谈桌的规矩。曾平身为中方的代表，势必要为中方争取到最大的利益。理解。我们马上就要和重庆方面开始正式的和谈了。曾平会带来重庆政府的高层人员参加，这是最后的一次机会，成败在此一举。梅景军，这些材料你收好，我会随时使用的。滕远军，现场会有一部临时电话直通军部，你要确保我与军部的随时沟通。嗨，大佐，您还有什么顾虑吗？成功和谈，征服中国。嗨！却剑在痛夜深处何为？蝉鸣为令所为，因为有某情某心会呼啸，渐入堂，必当车般粉碎。下飞路，故事未说情章会，高跟鞋，刀锋出自情蔷薇，一步一痛，一步一美，骄傲的泪水落在我心里，滴滴裂成丰碑。目光如此深邃，人海中蓦然相对，让爱勇敢的选择前路，转身那一刻止不住的泪。时刻京城姐妹，逆着季风而无畏，用驰骋防卫，手心的冷汗捏碎，某眼神压到凄美的天边隐隐的惊雷，看樱花在喧喧枯萎，切齿是滋味，初见人开出玫瑰。见人开出玫瑰，驻军的条件就是这样，这是帝国的底线。我们不可能再退让了。好吧，金井先生，此条我方基本同意。好，这是曾先生为两国的和平又迈进了一步。之所以同意此条款，也是向阁下表示出我方的诚意。不过，我方有一个附加条件，那便是在彻底剿灭共产党之后，日方的驻军在3个月之内缩减10万。不行，最多缩减1万，周期必须延长至半年。这条
我方不同意。好，曾先生，请稍后。大佐，曾先生，我方同意贵方提出的条件，希望曾先生也能看到我方的诚意。了解。那关于满洲国的问题，曾先生还有什么意见吗？在这个问题上，我一直的观点就是，满洲国在31年后即在贵国的掌握之中，这已是事实。但我方也考虑到满洲国历来是中国的国土，就这个问题，我们可以以目前事实为准，先搁置不议。待我达成和平共识之后，再行商议。好，可以。那接下来也是最重要的问题，那就是南京政府的去向问题。不知道曾先生有何高见？穆主任，不知穆主任有何高见？穆某人微言轻，不敢在军国大事上妄加评论，我们只是旁听，一切还得仰仗曾先生和大佐。既然如此，在下这儿有一套方案。还请曾先生过目。金井先生，这是我们的底线，没有商量的余地。这也是我们的底线。既然金井先生觉得为难，那今天和谈到此为止，我们改日再议。曾先生留步，和谈已经进行到了今天这一步，难道曾先生希望和谈半途而废吗？日方的条件未免有些过分了吧？金井先生，您是心知肚明，曾某人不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签署这苛刻的条件。好，曾先生请稍后，我亲自与军部取得联系。
韦将军要去哪里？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向大佐汇报。好的，我明白了。大佐，曾平他们还是要离开。为什么？属下不清楚。大佐，是不是您出去亲自过问一下？澳门新葡京娱乐城11446.com 线上最刺激的 PG 游戏麻将胡了、麻将胡了2、金船长等超高赔率、爆奖频率、杠杠的暴富机会多多，赶紧加入澳门新葡京娱乐城11446.com。大佐，如果他们现在离开，那我们的和谈就前功尽弃了。将军，我现在就去转达。爆炸发生后，尊平、徐乃娇、穆希良等人当场死亡，穆铁男、藤原重伤不治身亡，侯天亮与金井武夫重伤，侥幸生还。同计划以彻底失败告终。安娜，静静。坐吧。好。怎么样？组织看过了你搜集的所有情报，对我们的工作意义重大。组织上让我转达对你的感谢。对了，那组织上愿意接受我吗？你想清楚了吗？想清楚了。虽然我对共产党不是十分了解，但是从你、侯天亮、王元信、金岩还有于秀霞这些人身上，我看到了高贵的品质和精神。我相信，一个政党由这些人组成，它一定是一个有希望的政党。所以，我很期盼能成为你们的一员。组织上对你也很认可。接下来，你们打算怎么安排我？金井武夫的同计划彻底破灭之后，中华民族暂时躲过了一次灾难危机。可接下来的战斗更加艰苦。在日本军部潜伏了这么多年，我深知艰苦二字的含义。组织决定送你去延安。延安？为什么不把我派到战场上去，而是让我去后方？你对我党的工作还不了解，仅仅怀有一腔报国之志是远远不够的。组织安排你去后方，也是为了把你锻炼成为一位真正的共产主义战士。我明白了，我一定会服从组织的一切安排。再会。再会。
将军，把这个命令发往前线指挥部，电令他们务必按此计划执行。嘿。天亮，安娜，还好吗？日军的33师团将在3个月之内调防至华北，友邻的34师团担心没有他的支援，会独木难支。而且这2个师团想在近期对我守军70军发起攻击，扫荡周边的上高、新余、高安等地。这是详细的作战部署，交给上级。好。手怎么这么凉？天气转凉了，该加好衣服了。你也是。戴上，一定会很漂亮。我得离开上海了。去哪儿？东南亚。去多久？不知道多久。这胜利以后，你就会回家了，对吗？我相信，胜利一定会属于我们。我要走了。
风而无畏，永驰骋。